我是肺寒，我是肺热，我们虽然都会导致你咳嗽，但是用不对药，可能会让你病得更加严重。我会让你咳白痰、流清鼻涕、喉咙干痒，可能还会伴有头痛、身体各部位酸痛。我会让你咳黄痰、流黄鼻涕、喉咙肿痛，可能还会伴有发热出汗。对付我可以用生姜花椒煮水喝，散寒止痛；对付我可以用罗汉果、麦冬煮水喝，清热生津，止咳化痰。你都分清楚了吗？